现在示范减压 CO2 铝瓶全套组的组装方式。首先组装铝瓶的底座，将铝瓶放于底座上，锁紧微调，将调节器固定于铝瓶上，打开总开关至指针向上，取下风管螺帽，插进风管，将风管固定于调节器上，锁紧螺帽，接上止逆阀，止逆阀箭头为出气方向，再接上风管，打开气泡器上盖，加水至三分之二满，锁紧气泡器上盖，将风管接于气泡器的进气孔，另一条风管接于出气口，固定气泡器，将吸化器接于风管上，固定于鱼缸内接近底床处，调整微调，微调 CO2 大小。以上是减压 CO2 铝瓶全套组的组装方式。现在示范减压 CO2 铝瓶全套组的操作方式。慢慢打开调节器，调整二氧化碳至需要的速度。